点完餐准备结账，这时你有发现吗？柜台旁这个小小的塑胶箱就是平时常见的爱心捐款箱，但在投入零钱钞票之前，你有仔细注意过上头写的是什么吗？里面会有一些它的那个捐款的期限，然后还有捐款的编号，这些没注意过。是你说不会特别看到的？不会特别看，对。我觉得一般的人也不太会去注意说上面有期限这种事情啊。不止你，我也是啦。没说根本不会注意这是哪个单位、什么名目在募款，更不用说这募款期限到底截止了没。但仔细看看这些爱心箱，确实该有的标示都看不清，甚至有部分根本没写。依照社会局规定，任何财团法人、公益社团法人要进行捐募活动前，都必须来函申请。通过后，这箱子上就必须清楚标示单位和活动名称，以及最重要的捐募日期、流水编号、许可字号。毕竟名义上是做爱心，但攸关钱这档事，就是得清楚明白。我没有很认真去注意过它，所以那个时间到底有没有过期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我不晓得它最后真正的流向。对，所以我因为不放心，所以我不会去做这样的事情。其实不止捐款箱，像是平时更常见的捐赠发票箱，相关标示也不是这么清楚。但其实这就属于灰色地带，因为捐赠发票目前法规规定属于公益性质，无违法问题。不过在捐款箱标示不清这部分，社会局也表示会透过主管单位前往了解劝导，要是限期未改善，那么依照公益劝募条例，可处20000以上100000以下罚锾。因此提醒了，下次在伸手做爱心前，相关标示还是看清楚，才不会让自己的好意付诸水流。东森新闻生活中心台北报道。